人来了，啊，这个正等着你呢。给我杀！杀一个胡子，赏一千块大洋。老不死的，你他妈死提刀了！杨雨辰，你个老不死的，赶紧他妈把枪放下，要不然你包爷冲进去，把咱娘们他妈全睡了。兄弟，打了他的硬油，拔他的旗，今天晚上不住山洞，就住这杨家大院了。老大，有我活着你休想。杨家大院是你胡子睡的，你穷棒子也配？老王八蛋，死到临头还嘴硬。鲁大，去。今天你要敢砸杨家的窑，你就先杀了我，让你的马从我身上踩过去。你们都给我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打！老爷，老爷，你。少奶奶在他们手上呢，老爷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，爹，你别打了。杨总看见了，杨总看见了，他不会闭眼的。爹，你瞅瞅，你这个脏货，公开替胡子说话，我打死你！老爷，老爷，别给我打，老爷！你这个脏货！我打死你以后再厚葬你。大当家，你也听他瞎扎，我就不信这老东西真心狠的，真的像自己儿媳妇干架。我打死老爷，别打了。你，恩叔，惹急了老狼，还有自己的狼崽子呢。那咋办？再等等看。我不能为了这个丧门星毁了我的红窑。给我打！别打了！爹！王八蛋，他真敢开黑枪！追！老婆，把他拉走！站一边！杨雨天，你他妈真够狠！给我上楼！连自己儿媳妇都往死里整，你他妈还是不是人了？家有救了，爹！杨总，杨总，去！杨总，oh.
头占有主，想要你媳妇的命，由你爹来还。鲁大，不管你以前跟杨家有什么恩怨，今天我已经算对你网开一面了。我只打马不伤人，就是为了给大家留条后路。你先放了局，有什么事咱们再商量。没商量，血债早已经背上，就算我放过杨玉田，我死去的弟兄们也不会答应。今天要不取你爹的人头，我情愿弟兄们抬着我的尸体走。啊！菊，别怕，有我杨宗在，我看谁敢动你一根汗毛。鲁大，你放了我媳妇儿，我是杨家的男人，有什么仇你跟我算，我来换菊。不，杨宗。杨宗。站住！站住！杨宗，你不能！杨宗，你别过来！杨宗，别逼我，我真开枪了！杨宗，杨宗，你要干啥？我就实话跟你说了吧，你媳妇儿已经被胡子给糟蹋了，你就是把她救回来，她也不能登咱们杨家门了，咱们杨家丢不起这个人呐。你好好看看，这个女人就是倒在这个男人的怀里，你好好的看看。杨宗，菊，你看这杨家的行为，你还有点良心，你就不能再害杨家？爹，你别说了，菊，我问你，爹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胡子睡过，你说啊。是，爹说的没错，我是给胡子睡的，给所有的胡子都睡的。你要是个男人，你就开枪打死。杨总，我鲁大不跟你说谎，你媳妇我没动。鲁大，你这个畜生！不，杨宗，这都是我一个人的错，不碍鲁大的事儿。你要开枪，你就冲着我一个人来。去，杨宗，你开枪！你还愣着干什么？为什么还不快开枪？是不是我杨家的种？你还是不是威震八方的快枪手？难道你就甘心情愿戴这顶绿帽子？你就看着别人眼睁睁的往咱们祖宗的牌位上甩大鼻涕？开枪！开枪打死这两个狗男女！我装死在你的面前！啊！老爷，快啊！杨宗，我总算闹明白了，活不死，这事儿永远没个消停。你要开枪就冲着我一个人来，我就是你爹说的那个丧门星，那个烂货，骚货。你还磨叽什么？你开枪啊！
现。怕是不行了，准备后事吧。哎呀，这从命相上看呢，半年前他就该寿终正寝了，可他没死，他在等着看一个结果呀。阿仙，啥结果？要不恕我直言呢？阿仙，请讲。恶有恶报，善有善报，飞鸟投林，独存白地。他这一辈子做了太多阴损之事，也许这杨家的基业到他这儿就算了结了。那还有杨宗呢？君子之责五世而斩，况平民百姓乎？也许这个大院啊，在杨宗的手里会败得更快。那有救吗？有一个人可以拯救这个家业。谁呀？我乃半仙儿之体，不敢泄露天机，就别往深里问了。宗儿，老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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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爹，宗儿，你还活着？火车爆炸的时候，我正好在最后一节车厢，捡了条命。你活着，咱杨家就败不了。你有话就说，我听着呢。这有三件事，你说。你要记住了，第一，媳妇儿她怎么就没信儿了？我从医院出来之后，秀秀失踪了，现在时局挺乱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你得把她给找回来。第二，去，我管你说的舍不得，把他休了。爹，老爷，您第三件心思是啥？老爷，老爷，天一夜了，歇歇吧。
捏捏他的肩膀，啊，有点疼啊。啊啊啊！大当家，你忍着点啊。我们大当家有三枪两管，我把你眼睛抠着当炮柴火。哎呀，谢谢老师姐，谢谢。哎，放箱里吧。哎，送老师姐，快，送好啊。大当家说啥？去，啊，去。这是干啥呀？年轻劲的，咋走那条路呢？啊！范先叔，这没你的事儿，你回吧。咋没我的事儿呢？在三岔河的时候，我跟你爹是多年的老朋友了。你跟杨宗的亲事呢，还是我提的呢？别再提杨宗。咋了？杨雨田不待见我，为了杨宗。我忍了，把这一切的委屈我都忍了。半仙叔，你说这女人的命啊，她要你死，你就不能生溜气的活着？我为杨宗尽孝道，从来没说过半句埋怨的话，可没想到。他杨宗竟然对着我开枪！啥？他？这王八犊子，他真的对你开枪了？醒了，菊呢？啊，那小娘们挺有意思啊，这两天也不吃不喝的，谁到跑哪儿，想找死呗。把菊找回来。啊？我叫你把菊找回来。啊！都别闲着，起来，给我找人呢！快点，给我走，别整那锅了，快给我走。半仙叔，你要真是疼我，您就别拦着我。拦得了今天，你也拦不了明天。我自个儿的命，你让我自个儿做主。是，自个儿的命自个儿做主。可你也不能拿自个儿的命，那啥呀？
菊，你要活着，要好好活着，往后的日子长着呢，啊！活，还活个啥劲儿啊？往后的日子还咋过啊？菊呀，既然你把话说到这份上了，那我就不拦你了。你要干啥，就只当我没看见。这世道不好啊，何必要让两个人受罪啊？贤叔。菊啊，你身上已经有四个月的身孕了，要死要活你自个儿掂量吧。长青来啊，你带他到厢房坐坐，我马上就来。好，临宫仙逝，咱这乡里乡亲的，我得来看看了。谢谢舒探长，请坐。哎，咋的？听说，火车是小日本的炸的，为啥呀？你也知道，现在小日本在东北越来越猖狂，在东北的矿产权和铁路权的问题上，他们狮子大张嘴，到处伸手。大帅一直顶着，背地里利用英美的势力暗中牵制日本，引起了日本关东军的不满。他们一直想除掉大帅，于是就趁大帅坐火车从北京返回沈阳的途中，在京丰铁路和南满铁路交叉处的三洞桥安放了炸药。妈了个巴子！哎，这咋他妈小日本子净干点没屁眼子的事儿啊？当时听见一声巨响，
大帅的专车被炸得只剩个底盘，桥上的钢轨也拧成了麻花，大帅被扔出三丈多远，满身是血，送到医院不到四个钟头就死了。大帅这一没，咱东北可天下大乱了。那外面到处都传说，说日本人要在东北恢复清廷，满清要复辟啊。是啊，东北战局险象环生，朝不保夕。大帅死后，紧接着就是奉军的兵车在锦州和榆关之间脱轨，奉天接二连三发生炸弹事件，同时日本关东军几十万云集奉天，举行了声势浩大的军事演习。山雨欲来风满楼啊。哎，那咋的，就这么眼睁睁看着小日本的得逞啊？没那么简单，听说少帅已经秘密从兰州入关了。少帅的脾气咱还不知道，他不会轻易向小日本投降的。这找到没有？二当家，你没找着啊？妈了吧，奇怪了，你看我让他找着。哎哎，走跟我上上这边。那你这次回来是不是因为少帅那边黄锅屯大爆炸，我也受了重伤，大帅这么一死，我在奉天干着也没劲了，干不动了。哎，你快拉倒吧，别人说这个我信，我还能不知道你啊？大帅手底下的红人，你在奉天吆五喝六吃香喝辣的，那你回咱大金沟你能待得住吗？朱长清，我跟你说实话吧，黄锅屯出了这么天大的事儿，我作为大帅的贴身侍卫也罪责难逃，他们不相信我，我也没办法，只能引咎辞职卸甲归田了。那你回来干啥呀？还能干啥？守着杨家这点产业混呗。朱长清，有句话我要说，你得听。说吧。现在的时局不稳定，你得有准备。这是啥意思呀？准备着打日本人。咱对付啥日本人呢？嘿，咱这大金沟啊，天高皇帝远的，这犄角旮旯没人愿意来呀。啊，对，你说那个北德豪那个垦荒团，我把你爹已经给轰走了呀。咱这儿又没矿产，又没铁路，那日本人来了能干啥呀？喝西北风啊？世事难料，我给你提个醒。不得不防，别的啥我都不管，我现在因为缺粮缺饷好几个月了，他们要再不给我粮饷，我就上山当胡子去了。这样，你先从我这拿点，怎么着，别把队伍拖垮了。咋的？你想吃掉我呀？哎，老爷子刚过世，杨家百废待兴，我哪有那心思？你现在就是跪下把队伍交给我，我也没功夫没兴趣，我就守着老爷子留下这点金山银山，成天逗鸟遛狗吃喝玩乐，我才懒得操你那份闲心呢。你是那种人呢？爱信不信吧。
看起来确实朝这个方向来的。没错，我亲眼见的。那还没有，斜了，这找着了，你走。二当家的，您看。啊，等。朱长青，军饷我可以给你解决，但是有件事情你必须帮我办了。你想借我的手灭鲁道呀？只要你拎着鲁道的脑袋，你要多少我给你多少。一言为定，一言为定。大当家的，怎么样？何队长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快去！快！是这儿吗？是。大当家的，您看。这票还是杨宗的呢。郑宪呢？跟贼似的吵，有啥话你就说吧。菊，我对不起你。啥对不对得住的？这都是命。有件事儿，我闹不明白。啥事儿？拉窑那天。你为啥要走出来？为啥不躲起来？鲁大，有些事儿你不明白。杨家大院是我的家，
别是我的命，可也有你的恨，也有你的眼泪。都这样，有啥眼泪不眼泪的？我倒有句话要问你。啥？你绑了我，又放了我，为啥？我瞅着你，可怜。逛悠一圈，你糊弄糊弄得了呗。那咱们不是抓鲁大吗？你这又不长心眼儿，我跟你说，你要早把鲁大给抓着，交给杨宗，那咱这人吃啥呀？你糊弄糊弄得了，你还那么认真你？那你说咱咋办？咋办啊？现在先吃呗。放哪儿啊？杨家呀。咱一去几十口子，肥吃肥喝的，那不把老杨家给吃垮了吗？咋垮咋休的，又不是你出钱，你傻呀你？哎，你。账上啊，实在是支不出钱来了。哎呀，老爷死了，下面的商行、店铺、金矿倒闭的倒闭，亏损的亏损，都收不上钱来了。到这个月呀，连后院佣人的开支都发不出来了。既然开支发不出来，就遣散了呗。少爷，这么大个院子，不能一个人都没有啊！毕竟您的身份。你啰嗦个啥？都啥时候了，还顾啥身份？你的账上不是还有1000块大洋吗？给家丁、长工、老妈子家伙们分了，让他们各自回家。少爷，朱成庆那边啊，昨天派人来要取了1000块大洋。怎么这么多？他说要购置军火、招兵买马，还要进山剿鲁大。他前前后后从我这拿走多少了？将近10000了。这么多？那都是你让给的。为了凑足这些钱呢，我把当街的店铺都卖了。可到现在，鲁大爷没抓到。